车就是要跑山拍追焦。我们第二次抵达安伦车行了，那个很委屈，我的摄影师又载我跑了一趟。哎，你看他包成这样，好笑哦。抱歉，太因为没有单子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可以了，谢谢。好啊，好。更傻眼的是，我前天觉得我的那个钱包很鼓，然后我就顺手在全家整理我的钱包，我的领车收据单就很白痴，我把它给扔了，因为我觉得它看起来像是过期的什么收据之类的，然后我就把它扔了。我的 CB50 最后找车找了很久 ，CB50 的车子真的是不多，它的颜色其实大部分都是黑色跟军绿居多，很少看到其他的颜色，可以找到蓝色当然最好，可是后来就是。都跟蓝色还有白色擦身而过，这样没关系，我只要有 CB50 就好，什么颜色都其次。应该这样可以吧？这样吧。嗯。OK。谢谢。喂，要找检查外观看到哪里？好，包成这样，我是觉得应该没什么好检查的，应该 OK 啦。OK。都包成那样了。没有，因为你有高，一定会叫你检查一次。哦，对啊。对，这种车应该找很久。这种车真的比较少。是，我应该，我觉得应该是挑颜色的。谢谢老板。我你再说话。好，谢谢。耶、yeah, ，我的爱车来了。应该还没有要下雨吧？我们可以上山吗？我也是要去上班。你要去上班？那、啊、所以你是经过这里吗？现在有吗？谢谢啊。有吗？你看一下。老板，可以帮我看一下胎压吗？好，不好意思。好 ，OK， 谢谢吧。有什么问题跟我讲没关系哈、哦。好，谢谢。耶，上山去追焦。CB50 骑起来真的非常的灵巧，虽然它的座高不是特别的低。我坐起来也是要垫脚，但是其实就算要垫脚，我还是感受不到什么压力哦，因为它真的太轻啦，车重心真的是差非常多。尤其是我骑鹅鲁这种大车这么多年，对于这种小车的车重真的是手到擒来啊，所以骑起来就特别的没有压力，非常的舒适。我觉得骑这种小车出游真的非常的轻松哦。而且只要停在红绿灯前面，大家都一直朝我看呢，大家都觉得这看起来根本就是一台重机嘛，只不过是挂了白牌而已。而且 CB150 的过弯也非常的轻巧哦，非常的滑顺，一点都不卡，而且坐姿跟脚踏又这么的舒服，骑在山路中遨游真的非常的惬意，不愧是我已经锁定很久的车呢。 CB150 请多指教咯，接下来的3到5年应该都少不了你的存在啦。20K 雅痞咖啡，签新车就是要跑山拍追焦，回去收一波收追焦照啦。这都你们讲，真的吗？谢谢谢谢，这是妹子，超小妹。谢谢，反正我是好。谢谢，超多我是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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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要往那边了，去台中。对，台中。拜拜。我们辛勤的老板娘。耶、yeah, ！我骑着我刚签的新车上来玩哦，这里的蚊子真的有够多。想说，哎、欸，看起来还没有要下雨啊，然后我就先上来溜溜。所以我等一下就下去绕个两圈，骗一下追焦照。跑了5、6、7、8趟，跑起来真的是超舒服的。这种车吼，就是小车啊，然后非常的没有压力，超开心的。这台车骑得太满意了，车况也非常的满意。非常感谢前车主妹把车保护得这么好，虽然她没什么在骑，真的是超没什么在骑的，没气真的太夸张了。车主的朋友还跟鹅要贴纸，是超开心的，真的非常感谢大家支持鹅，然后喜欢鹅的贴纸这样。鹅的 CB150 啊，终于入库了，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啦。然后开启小铃铛。